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蓝体。我们现在呢，来到了北海道一个很神奇的、很奇妙的小镇。那现在呢，就在它的车站前方呢。没错，今天我们要来逛逛的，就是我所居住的小镇巨山町Kujanjo。没错，今天来到的就是我住的地方，后面这里呢就是巨山车站啊。那有来过冬天哦，如果有来过二世谷区滑过雪的，对于这个车站巨山Kujanjo应该会是记忆深刻吧。因为里面不管是手扶梯还是电梯，通通都没有，大家都是扛着30到40公斤的行李，加上雪板上下楼梯，这也算是以前自助来到这边滑雪所要面临的第一个挑战吧。不过放心，未来观光解禁之后，如果大家再来到这，应该这个传说中的考验巨山阶梯大概已经不在了吧？原因呢，我们之后再说。不过有一件事还是要说明一下哦，所谓的二世谷区域，其实指的是巨山、二世谷以及蓝月3座小镇，而著名的二世谷联盟滑雪场其实是由1、3、4座雪场所组成，其中 Hirafu 与 Hanazono 坐落在巨山顶的境内 ，Hyoden 跟 Anupuri 则是位于二世谷顶境内，而这座 Anupuri 山呢，则是属于二世谷联峰之一。我想应该就是因为这样，所以统称为二世谷区域吧。那也因为二世谷这个名字可以说是享誉国际，所以有非常多的饭店虽然不在二世谷境内，但都会冠上Niseko的名号。不过我们今天影片的内容基本上都只限于巨山的部分哦。巨山位于北海道稻阳后置地方差不多正中间的位置，占地面积约为261.34平方公里，周边坐拥着北海道富士山之称的羊蹄山，另一侧则是二世谷联峰，是个被群山所环绕的小镇。因为处于山谷之间，冬天时冷而干燥的空气会与暖气流交汇，降下水分含量极低的大量粉雪。在这边，一个雪季的积雪量平均都可以在800公分以上，可以说是北海道平地降雪量最多的地方之一。因此，也造就了世界首屈一指的雪质。而这些优质的雪，在夏天时就成为了日本百名水之一。巨山这个汉字地名是由爱奴语的可虾尼所演变而来，原意是指涛别川的支流巨登山川所流经之地。而因为前面所提到的惊人雪量与雪质，滑雪运动自然而然的特别兴盛。又因此处马铃薯为大宗的主要作物，所以巨山的吉祥物甲嘎达滚就是一只穿着 ski 的马铃薯了。它头上的那顶帽子就是象征著名的名山羊蹄山。这座小镇的人口其实有个奇妙的现象，依照2020年的统计，登录在籍的大概有15278人，而有趣的是，其中有1017人是外国人，也就是在这个地方每15人里面就有一个非日本人。不过这2年因为新冠疫情的影响，外国人口可以说是大幅的下降。目前大概只剩下400多人左右，那我就是这400多人的其中之一啦。大家可能会好奇，这个在山中的小镇，生活机能如何呢？首先，林内就有3间大型的超市，用 Lucky 跟 Co， 几乎所有的民生必需品都可以在这边解决。也有 Tsuruha
与札幌药妆等药妆店，有大创日本 B&Q 之称的 DMC Home， 便利商店也有不少。Lawson、7-Eleven 和北海道的便利商店 Seicomart 可以说是应有尽有。除了少了全家便利商店和没有素食享受的麦当劳与星巴克之外，我想该有的都有了吧。这个处于大山之间、看似平凡的小小城镇，其实有着一些蛮奇妙的现象，而且这些现象都伴随着它所临近的滑雪场而生，进而让它有别于日本其他地区的小镇，发展出了属于自己的特色。首先，当然就是那异常高的外国人比例啊。据说是，虽然此处的雪质跟雪量都是顶尖，但最早开发此地的并非在地的日本人，而是因为南半球夏天但也想要继续滑雪的澳洲人。他们呢就在北半球找了一块福地进行开垦，那这个福地就是这啦。后来呢，就在这边形成了有点类似澳洲人集落的感觉，也连带着带进了许多澳洲的观光客。所以，如果要提到此区的元老，几乎都是澳洲人了。随着中国与香港资金对这区的挹注，华人区的观光客也慢慢追上了澳洲人的脚步。那为了应对这些饭店的经营与观光客的需求，也越来越多的华人在此区定居了下来。相信有在冬季旺季来过比罗夫或者是哈纳中的滑雪场的人，应该会有点印象啦。路上英文、中文和粤语可以说是随处可见，反倒是日文几乎是快要听不到了。饭店内的从业人员也几乎都是英语为主。日本人在雪季的时候，几乎都快变成稀有动物了啦，大概都是季末之后才会慢慢的浮上来。说到观光，这也是这个小镇另一个奇妙之处。因为坐拥了希拉府以及哈纳中两大滑雪场之故，在新冠疫情之前，每年的观光客平均人数大概都在150万人左右，其中海外观光客大概就超过了1/3，大部分都集中在冬天。那根据我自己在这边的观察，本州的日本人其实也蛮喜欢在夏天的时候来到这边避暑，所以呢，这个地方就形成了一种冬季外国、夏季日本，氛围分野相当明显的一种奇特现象。
那也因为滑雪场优质的观光体质，在9年后的2030年，这边也将成为北海道新干线所停留的其中一站。所以呢，在影片开头的巨赞车站，未来也会大幅的扩建，来因应新干线所带来的人潮。而就在今年，新月台的部分似乎已经开始动工了，所以原来的巨赞阶梯好像就不能走了，而要改走临时搭建的便道。但不得不说啦，这个临时便道真的比起巨赞阶梯要轻松好走太多了，干嘛不一开始就这么弄就好了呢？然而，因为这边的观光潜力，进而让多方的资金挹注，各方都想要开个饭店，或者在这边当个 owner， 让管理公司帮忙赚观光财。再加上新干线这个利多，所以从2017年开始，不管是地价还是房价，都像火箭般的咻一飞冲天，停不下来。地价上升率更是连续6年以来排名日本第一。以位于滑雪场一级战区的希拉夫萨卡来看，2014年1平方米的价位约为5万元，但到2020年已经是1平方米72万元的价位。又拿我之前影片提过的 Kiniseko 来说，一间 penthouse 的价位大概要卖5亿日元，可以说比罗浮区域内上亿日元的别墅真的是比比皆是。而观光区域内不动产价格的快速攀升，同样也连带影响了巨赞市中心的房价。住宅地的价格上升率为 44%， 已经连续5年高居日本的榜首了。除此也连带影响了市区内房屋租赁的价格。新盖好的 1LDK 租赁费用1个月大概就要6万日元以上，2LDK 以上的房价超过8万、9万日元的，根本就是家常便饭。一个前不着村后不着店，在深山中人口不到2万人的小镇，有着比札幌市还要高的租赁价位。身为无产的住民看着这种奇异的现象，有时也只能无奈的笑笑。希望这个我曾经喜爱的小镇，不要因为资本家的游戏而沦落成令人讨厌的模样吧。好，卡住。那巨赞呢，身为一个在2座大山中间的观光小镇其实在顶内就有几个可以拍到大景的地方。今年的雪真的是，我觉得应该比往年要少。基本上呢，
温度都还算蛮高的。那温度高又不下雪，所以雪呢就变成像这个样子。它这个是底下就是这种冰沙状的雪啊，就是我觉得这种程度的雪的羊蹄山啊，反而最像富士山。雪多的时候，因为它雪线会压得很低，我印象中富士山的雪线没那么低，反而没那么像。那现在这个羊蹄山啊，就是最像富士山的时候，但还是希望可以多下一点雪啊。最后，我不知道大家是否知道瑞士的圣莫里兹，一个著名的滑雪胜地与高级度假小镇。巨詹其实和它可是姐妹都市呢，所以我想巨詹这个小镇的未来，随着世界金流的进驻、新干线与高速公路的增设，势必也是朝顶级度假小镇的目标往前迈进。而为此，所谓的开发作业可以带动金钱流动，创造工作机会，对于促进地方的繁荣当然是件好事。但也由衷的希望，在开发的同时，能够适度的与自然生态达成平衡。毕竟，我也不希望我住的地方是个只有充满铜臭味之处啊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了，不知道荧幕前的你对于这种影片风格或是这样的主题是否喜欢呢？如果有什么想法或是建议，也欢迎留言跟我分享讨论。我是丹提，那我们就下个影片再见啦，拜拜。